叔父，女儿，你不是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吗？大人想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，你快告诉他，是时候了。春蝉不解秋叶落，到此方知透骨寒。大家好，我是二面谷。秦朝在秦二世胡亥的管制下，百姓是越发的苦不堪言。常言道，有压迫就有反抗。 于是陈胜吴广就在大泽乡起义了。他这一带头，各地那是纷纷响应，筹备多年的项梁知道，时机成熟了，把暗中的楚人聚到一起，正式宣布反秦之战就此打响。这帮楚人都憋了好几年了，总算是可以大展拳脚了，纷纷下跪拜项梁为大将军。这头是开了，接下来呢才是关键。想造反得需要根据地呀。项梁以前的打算呢是直接占领吴中，可是现在看来啊不好弄。 为什么呀？项羽前段时间认识俩朋友，季布和钟离莫。这吴中的城墙要塞，正是二人在把守。那钟离莫还好说，可是那季布不好对付啊。吴中有句老话，授人千金不如得季布一诺，说明此人威望极高啊。直接硬拼吴中，恐将损失惨重。这手下有人提议，既然拿不了吴中，咱可以先拿下会稽郡的郡守府啊，再以郡守府为根基向外扩张。 招兵买马积攒实力，待实力足够之后，吴中唾手可得呀。项梁点了点头，想法是好的，可是郡守府一样是戒备森严，万一硬闯失败，后果也是不堪的。如果能从内部瓦解就好了。他这话音刚落，郡守府来人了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大人，郡守府的衙役来了。不要慌，想办法把他挡在外面。是。你现在大伙到后院去。大哥，大哥，听听这衙役。 要说些什么？郡守大人，请项梁先生即刻府中议事。就你一人来的？只有我一人。只请我一人。请项先生一人前去。好，请在门外稍候，容我项梁换身衣服，以示恭敬。 咱都说事出反常必有妖，这突如其来的邀请难道是殷通察觉到了异样？这项伯的意思呢，还是从长计议为妙啊？项梁想了想，不，哪吒说过，危险之下常常伴着巨大的利益，这次说不定就是咱们的契机呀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让雨儿与我同行，项羽一抱拳，全听叔父安排，这次绝不鲁莽。项梁笑了笑，说不定此次还真需要你的鲁莽。 说完，带着项羽去了郡守府。人家殷通说了，只见项梁一人，那项羽只能先在门外等着，自己进去见机行事。要说这殷通召见项梁什么事儿呢？其实上上级啊已经说过了，老小子早就对暴秦不满了。这陈胜吴广一造反，他就坐不住了。现在不抓紧时间起事，晚了可就受制于人了。今天找项梁来呢，就是想让他替自己效力，做自己的左膀右臂。 在攻城拔寨之时，献出无畏大义。若日后自己登顶，必将有你一席之地。项梁听完，琢磨过味儿了，难怪这老小子明知道自己是逃犯，还敢收为己用。明知雨儿有反秦之心，却一笑而过。原来等着今天呢。奈何他的如意算盘虽妙，但是识人之心尚浅呐。我项梁可从来没想过去他人言下，更何况你殷通是秦人，自己要反的是秦朝。 若帮你冲锋陷阵，岂不被我楚人耻笑？这项梁心里有了定论，那摆在眼前的只有一条路，杀了他。可是凭自己的能耐，不足以得手啊，还需要周旋以求契机。项梁俯身抱拳，能为郡守大人效犬马之劳，是项梁的荣幸啊。不过，仅凭我一人，恐怕难成大事啊。这殷通笑了，相公真是一语点中要害啊。今天找你来呢，还有一事相求。 听说你认识楚将桓楚，可否招入我的麾下一起效力呀？项梁眼睛一亮，这个当然可以了。不过桓楚的具体栖身之处，只有我侄儿项羽知道。殷通点了点头，那太好了。吩咐手下，赶紧把相公子请进来。叔父，雨儿，你不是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吗？大人想知道桓楚的藏身之地，你快告诉他，是时候了。
人啊！百十来号精兵根本进不了项羽的神，就这勇猛程度，列秦末十大猛将之首，绝对是当之无愧啊！项梁这边拿下了郡守府，马上开始实施农村包围城市的计划，利用从老爹项延那继承来的军事才能，很快就把周边的散兵游勇聚集到了一起，最后兵临吴中的城门楼下。这季布和钟离莫本来是想跟项羽这个好兄弟死磕一下，可是面对吴中百姓的态度，两人放弃了，因为他们的职责是保护百姓，可是项梁造反，这帮百姓却是大力拥护，很明显秦朝不得民心呢、索性顺水行舟投了。有了吴中作为根据地，项梁向天下宣布，昔日项家以反秦复楚的名义正式起事。这消息一散开，被秦朝压榨的周边县城开始纷纷倒向项家，这边项梁为首的起义军刚刚有了雏形，人张楚那边已经羽翼丰满了，短短几个月的时间便聚集了兵力数十万，并且拿下了七城一郡。这如此大的震动，朝廷却没有任何作为，下面的人也心知肚明，是赵高那老瘪犊的在从中作梗。这有些忠秦之将就坐不住了，直接跳过层层上报，冒死觐见皇帝。看着眼前将领的满身血渍，胡亥终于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他问赵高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不是说起个小毛贼吗？怎么搞这么大呀？赵高一看，得瞒不住了，看来发兵征讨是势在必行啊。这话说回来，赵高为什么要瞒着胡亥呢？其实就是一个字儿，权。如果发兵征讨，带兵之人肯定会得到功劳啊，有功劳就有话语权，到了那时候胡亥很有可能就会脱离自己的掌控，所以他宁可秦朝岌岌可危，也要让胡亥蒙在鼓里。这眼下是兜不住了，老瘪犊的只能从长计议，既然发兵不可避免，那必须先除掉一个人，李斯。因为他儿子李由带兵多年，如果选将出征，百官很可能推荐李由，让他拿了军功，再加上李斯的地位，自己可就要被边缘化了。赵高告诉胡亥，自己也没想到几个毛贼能如此猖狂，但是您放心，只要出兵讨伐，那是分分钟灭之。不过老奴有个疑问呢，他们是如何做大做强的？面对李由镇守的三川，是如何入关的呢？这胡亥是混不是傻，一下就听出了问题的关键，难道李丞相之子与贼人串通一气了？哎呀，皇上果然聪慧呀，老奴怎么就没想到呢？这胡亥皱了皱眉，应该不会吧，李丞相辅佐先帝30年，对大秦一直耿耿忠心，怎么会纵容李由这么干呢？嗨，人心隔肚皮呀，他服先帝可未必服您呢，您的地位怎么来的，只有你我他三人知道，他想借机分疆裂土也不是不可能啊。胡亥想了想，朕总觉得以李家多年来的表现不太至于吧，你看哈，朕要修建阿房宫，群臣一致反对，只有李丞相坚决支持，难道他不忠吗？再说了，反贼攻城略地，他要是想造反，应该早就替李由来请受兵权了，可是李丞相并没有啊，所以呢，朕觉得李丞相到底有没有歹心，咱日后再说，先讨伐逆贼吧。赵高笑了笑，行，老奴这就着手安排。眼看胡亥开心的走了，赵高眯了眯眼儿，这小逼有觉醒的征兆啊，必须得想个计策，马上搞死李斯。转头让宦官去李府把李丞相请进宫来。画面一转，李府听完宦官转述，说实话李斯不想去，赵高一手遮天，把皇帝玩弄于股掌，自己多次找他谈论讨贼之事，老家伙全都是搪塞了之，现在想想自己真后悔当初胆小助纣，害了扶苏啊。他这心不甘情不愿的进了宫，没想到迎来的是赵高一脸真诚的道歉，说自己鼠目寸光，没听丞相之言，导致事态加剧，恳求丞相不计前嫌，解秦国于水火呀。李斯不可置信的点了点头，这老小子迷途知返了，天佑啊大秦呢、说吧，让我做什么？哎，皇上整天沉迷于酒色，我是劝不动了，希望您能以丞相之责劝陛下以国事为重。李斯摇了摇头，这段时间被你搞得我也不知道国力如何，怎么入手劝说呀？啊，这个我可以如实相告，
由于陛下执意要修建阿房宫，这军费是肯定不够了。再有，秦国上下除了你家理由，别人难当讨贼大任呢。李斯听完，行，交给我了。微臣叩见陛下。天下战时吃紧，秦军节节败退，我军征兵无法，而且军需不足，恳请陛下停建阿房宫，把人力物力财力集中到前线上去。若陛下不便请征，那也速速派出大将前去征剿。李斯愿以身作则，长子李由坐镇山川，戎马控董，骁勇善战，请陛下拨些兵马粮草，将他由山川调入关中，为国效忠。李丞相啊，你真是白白枉费了朕对你的一厢信任，你竟然处心积虑趁乱谋反。微臣句句在理，哪有谋反之心呢？太傅，造谣天下大乱，停修阿房宫即可扰乱民心，劫持军役，为篡权制造舆论，又可截留银款，中饱私囊。其二，三川镇守是理由，其二人早已私下秘密勾结，如这次调拨军马发给理由引入关中，势必造成反贼力量强大，且又自开门户引狼入室。你谋反的你！看着一旁阴阴作笑的赵高，李斯如梦初醒，被这老瘪犊子阴了。这有了皇帝定下的结论，李家父子谋反的罪名彻底坐实。鉴于李斯对秦国付出了30载，最后只诛其三族，没有灭其九族。斩首的当天，李斯看着志得意满的赵高，并没有表现出太多的不甘与愤怒，因为这样的秦二世不忠也罢，一死了之也免日后挣扎。下集为了进一步掌控大权，赵高稍施手段，来了一招指鹿为马。赵丞相刚才说的是马还是鹿？我赵高认为是马。就是马，是马，是马。